求富貴，只會留住為民之心，不怕被抹黑，因為稱體自稱。需要去抹黑，只因為封建，害怕批評，害怕不在於激進，害怕不在於粗言，害怕在於一黨專政，更害怕言而無信。面對分化亦堅持，國土接力有勇士，打到權貴，打到極權，打到資本下嘅共產主義，近8年幾都革命，人民為自由發聲，到最後得不到公平，人權亦得不到保證，失足最後能了結戰士心願，有信念有拳頭，依然武器長存，社會民主連線，社會民主再現，社民連結一齊嗌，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七一扶傾，義無反顧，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七一扶傾，義無反顧，撐到底撐到尾，又有邊一個？甚至將來冇結果定食白果，我未會放棄，就算跌低，我哋一樣會撐得起。我見過好多，我見過好多事，有人執紙皮筋，有人三餐不繼，高官無能，分肉腐敗最可怕。特首係只管擦鞋，我問你點樣面對呢個世界？呢個世界實在係太怪，官商勾結已經唔係新鮮，榮官當道，市民當災，畢業等於失業，又有邊個負責？要將一切反對聲音全部去抹殺，繼續為不平而聲討，繼續將一切不公義打倒，社會民主連線啊，社會民主再現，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社會民主連線，七一扶傾，義無反顧，社會民主連線，沒有抗爭，哪有改變？社會民主連線，七一扶傾，義無反顧，社會民主連線。喂，大家唔好走住，同你哋玩少少遊戲。I say 社會民主要 say 連線，社會民主，社會民主，社會民主。